今年这北京怎么不下雪呀？顾总，没看出来啊，这么大岁数的人了，还在于这些呢？什么中秋吃没吃月饼，圣诞节下不下雪，啊？跟个小姑娘似的。元阳，你不要这么幼稚好吗？我让你做的财报你做完了吗？还没有。以为都跟你一样啊，工作狂。就这么点工作，你要拖到什么时候？今天是圣诞节，人财务的小姑娘都下班去跟男朋友约会去了，我总不好把人家扣下来陪你加班吧？你以为你谁呀？也就我愿意在这陪你了，你就知足吧，啊。那既然这样，反正你留在这儿也做不了什么工作，你先回去吧。怎么，顾总不需要司机了？还是想等我走了，好去别的地方跟别的人约会啊？你别跟我这么说。怎么着，这顾总这又觉得我说话不得体是吧？那要不然你教教我该怎么说？云阳。嗯。我们去约会吧，虽然现在是加班加的有点晚了，但是正好吃饭不用排队。约会？嗯。不是，你怎么突然？你不想跟我约会吗？想啊，当然想。你想去哪儿？去哪儿都行。你不用羡慕他们，你也有人陪你过圣诞节的，我的小狼狗。谁羡慕他们了？我才不是狗。好了，走吧。哎，等等，既然是陪我过圣诞节，之前又没有什么特别计划，我建议把约会步骤调换一下。什么步骤啊？我们先办事儿。嘿，你疯了？这是在公司。现在公司上上下下除了你的总经理办公室哪还有人啊？我们可以去休息室。再说了，办公室 play 不是更有情趣吗？净扯淡！元阳，先别这样，我们忘记做最关键的事情了。安小桃，我带了。不是，我忘。别亲了。各位听众小可爱，祝你们圣诞节快乐！即使加班，也不要忘记犒劳自己哦。圣诞节快乐。